继歌手苏醒被暴打情敌李维，发微博爆粗暗示李维抢女友之后，苏醒又在其新浪微博上发了一条微博，似是而非之间，细心的网友看出了端倪。原来苏醒写了一首藏头诗，继续炮轰小三，每句句首的第一个字组成了以下句子：微博为公司而撤，打小三绝不手软。李伟似乎也心领神会，也发微博以一首藏头诗回复：新年还有很多事，我没空和小人玩。星之娱乐，酷六娱乐整理报道。